那说起日本的夏天，大家首先会想到什么呢？当然是花火了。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尤峰。那这期视频呢，给大家带来的是日本的花火大会。这期花火大会的现场是位东京都足立区内，当天1小时内共约放12000发的花火。接下来就跟随我的镜头，一同去看看吧。好的，欢迎回来。那以上呢就是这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，感谢你的收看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不妨点个收藏，点击订阅按钮，你可以第一时间收看到有关日本的有趣内容。另外，微博、Instagram 也有在用，如果感兴趣的朋友，不妨点一波关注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